近年来，台湾正处于能源转型阶段，而储能系统在能源转型的工作中扮演着重要的角色。利用控能技术，在电网、再生能源与用电负载间调度电力。台达打造的这一套百万瓦级储能系统，坐落于国立彰化师范大学宝山校区，是台湾首座校园微电网等级的储能系统。全系统由台达规划、生产、建制与测试，整合台达电力调节系统、电池储能货柜与能源管理系统，具备尖峰电力供应消峰填谷、辅助突发用电、整合再生能源、备用电源等功能。台达电力调节系统提供双向功率转换，在电池、电网与用电负载间进行调节。多阶层电池管理系统、FM200 自动消防系统等多层式防护机制，保障储能系统安全稳定的运行。台达自行开发的能源管理系统，可在任何地点以网页界面远端监控设备状态，并依实际用电策略做不同设定。彰化师大的百万瓦级储能系统目前已经顺利通过台电变网的检测以及消防设备的检测等等相关的测试，现在已经顺利上线运转。这一个储能系统建置于彰化师大的宝山校区，对该校区的电量的使用稳定性提供相当程度的帮助。未来我们也将利用我们校园用电在尖峰以及离峰有巨大差异的这样子一个特性，来进行消峰填谷的应用。此举对于未来节省电费的支出以及节能减碳都有相当大的注意。本校未来将结合工学院与技职学院的电力研究人力，从事关于智慧电网、微电网以及储能系统相关的研究。我们希望可以把彰化师大的宝山校区建制成为一个优秀的示范校园，能够对台湾的能源转型能够有所贡献。再生能源发展条例修正后，对设置绿能储能系统的规范，将影响企业用户的能源布局与应对策略。随着再生能源建制量的提升，维持供电稳定，提高再生能源使用率，将成为供电端的新挑战。储能系统作为两者的解答，除了校园与电厂，更可协助制造业打造自发自用的微电网。台达以储能系统支援能源转型，让电网更弹性，助力客户落实节能减碳的绿能目标。